专业的，这么专业。对，他本来学舞的，他就是学舞的。开班出的吧？他就是学舞的。你学跳舞？学的。还有李和啊，李和，李和，我称了许多那个的呀，我都给你了，我称了一件一件的水。那感谢李和，李和，李和，感谢请你吃饭。啊，不用，感谢请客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你是带他跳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我跟着他们跳。我们不跳这个的，我们学校。我们学校的，他学校不行，没有，只有西南民大在跳那个，西南民大在跳那个。哎呀，我火又烧一点了。他跳完你们再跳。再跳明天，再跳明天，差不多了，你一个跳过来跳翻了，你一个人跳，跳我背拍，可以一个人，反正就可以玩。可以跳这个吗？差不多了，收拾了，跳了就不错了。跳吧，跳，还有，十点还早，还有二十分钟。
是一个学校，你也是大巴直校。他满意了没有？他满意是。拜拜，明天再见。这个也好听，停不下来了，不能跳了。蛮很好听的，没办法，最后这个停下来。立马加进。汉族过去，因为我们国语听多了，用国语听就说就这东西，对不对？在看你哦。这唱歌他这个。他又不能，又不热，他挺最热，可能上不跳舞。弄了助理背心，一点都不重，我们身上背个几十斤都不重。还有助力的功能，来助力背心。哪有这样？看吧，下一次好。我今天晚上回家了。那下次不讲了，这个就这个。不要唱。你妈都要想走了。对对，我先走不动了。明天晚上再讲，今天晚上。扎西，扎西来。什么扎西？太晚了，我们说几点？还跳吗？怎么音乐不见了？我给你发一个。这不走没底了，不去了。全多了，我全多了，全是好听的。我们第一次一起跳舞就跳这个。还好还好，质量是输。音乐给你们看，我走了。
到这儿，你就这么走，只要站回去。那就。对，就是。人家跳了之后要一个动作才出来。看电脑上的时间嘛，肯定有延迟的。来，来转。走了，明天走了。